好似3号，候选人撇，总统候选人名称侯友宜，出生年月日46年6月7日，性别男，出生地台湾省嘉义县，学历中央警察大学犯罪防治研究所博士，经历新北市市长、新北市副市长、中央警察大学校长、内政部警政署署长、内政部警政署刑事警察局局长、桃园县政府警察局局长。登记方式：中国国民党推荐。好似3号，候选人撇，副总统候选人名称邱小康，出生年月日39年11月16日，性别男，出生地台湾省基隆市，学历台南一中、台中一中毕业，台湾大学农业工程类机械组毕业，美国克雷蒙逊大学前国校 Clemson University 後國校機械工程碩士，經歷台灣大學農工類兼任副教授，台北市議員、立法委員、中國機械工程學會理事長、財團法人環境品質文教基金會董事長、環保署長、中國廣播公司董事長。登記方式：中國國民黨推薦。政見：2024台灣再出發。政黨輪替，安居樂業。Facebook QR code。百態面向上北政見，搶掃 QR code。兩岸關係，反對台獨。支持合乎憲法嘅教育共識，推動3地戰略合作對話，降低風險，用實力確保和平。開放陸客觀光旅行來台就學。2. 國家安全，追求和平穩定，批准不批准，積極加入經貿整合與國際組織，提升國軍實力及軍人加薪。3. 公平正義，有效打詐，騙得易多，官得易救。成立10圖書，專職搜圖，成立新界特別偵查組，專判權貴貪腐黑金。公體體上權注冊時價7折，青年教育超地理貸款至1200萬。4. 永續環境，經專業評估，核1、核2、核3，安全延役，核4安全重啟。2045年全面禁用燃油交通運氣，設社會氣候基金，補貼弱勢，支持綠能。達成2035低碳台灣，2040霧霾台灣，2050淨零台灣。5. 醫療衛生，80歲以上，70到79歲癌症二期以上，廢除巴氏量表。65歲以上長者，55到64歲原住民，健保免費，前國號排付後國號。成立百億癌症基金，擴充疫苗基金，為醫護人員加薪。100萬金孫計劃，第3胎以上，100萬繳前國號資。
后管好务部署，前管好排付后管好。投资医疗保险预算支出，今年逐年达到 GDP 嘅8%。6. 教育优托，提高教育经费编列下限1%，预估成長300億。召開全國教育會議，檢討108課綱，公立準公共化托人幼兒園免疫費，私立或私家貸每月1萬育兒津貼，撫養12歲以下子女，扣除額提高50%，大學學費合理化，補助私立研究學雜費至5萬，每年補助300名30歲以下語文創作者，每月3萬元，連續3年。每年補助1萬名18歲至25歲青年，每位3萬元，出國從事語文發通。7. 經濟民生，基本工資薪資 3.3 萬，企業加薪遞減稅額，戰略 AI， 發展新興科技，打造富國新三群，擴大產業研發支出嘅投資，遞減稅額，增加勞工休假天數，航險企業業恢復國定假日，調高勞農津貼，逐年調整到每月1萬塊，勞保永續，每年國庫發布至少1000億。8. 多元台灣，推動原住民族學教法，實現人民教育自治，成立100億預算發展基金，進行70個重點擴張，成立移民委員會，推動新住民基本法，6倍平權，取得身份證年限由6改4年。後有年選舉公報及報讀完畢。